我觉得白姑啊，好多这种大木头哦，要跨到最后都已经很咸了。对啊，倒木很多。而且就走在那个倒木上面啊，就很怕会滑倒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所以白菇爬起来累，是因为它倒木多，倒木多其实走起来不累。如果只是像这种木，其实走起来。对啊。而且你都不会累。